是慈悲造就生命之美。接下来请收看生命法语。逆境颠倒是咱修行上好的导师。当咱被所爱的对象反背时，爱就会有转为激烈振奋的可能性。世间男女的爱情，常常是爱恨交织的心理在作祟。所以，咱爱会记的，一世人先唔讲什么大慈大悲，只讲唔吃醋、唔扣分，先定好这个原则，才渐渐在增长咱的慈悲心。如果在生活中做不到难受的痛苦、病苦，或者是挫折的时，上好、上快速的独种妙法，莫过于救护生命、教慈悲事实。世间作为一名大乘佛教徒，对当下迄一刻起，就要时时警惕自己，唔通生气、愤怒，唔通存有恨意。Thank you.
摩经中讲，一切佛法如果离开慈悲，即为魔法。所以咱修学佛法一定要开阔自己的心胸，爱以利益众生的动机为优先。但每一日早起多精神的时，就应该对自己如此安的勉励：我将学习菩萨的心甲行为，我要毫无例外地对每一个生命直接或者是间接地奉献自己所有的快乐甲协助，并且以自心来取代一切如表众生的伤痛。广大的悲观，即使只是短短的机关，拢会当为咱带来自闭的正面能量。佛生奉生是利益众生上直接的善行，而慈悲施舍是以上殊胜的真言妙法救护一切沉落于三途的无形众生。救护生命甲慈悲施舍拢是上直接利益众生的方法，并且有形无形皆具。
千万唔通好心，亲像一粒炸弹，充满万分。因为心制造了咱的世界，也决定了咱的命运，所以千万不通因为身体或者是外在的种种境界，影响了自己自卑的心。作为大乘佛教徒，咱应该爱以世界为道场，以众生为眷属。整个世界每一个所在，拢是咱学习甲修行的道场，嘛是咱利益众生、遍洒慈爱的净土。咱爱时时发愿，愿每一个人拢会当快乐，充满慈爱。如果咱真爱自己，就应该爱更加爱众生，互良心甲慈悲充斥咱的生命，以此来圆满咱的慈悲心。世界就参存母亲同款，予咱安稳、滋润甲养分。
咱不应该以自私的心量对待周遭的一切，爱以无私的爱来拥抱世界，拥抱一切生命。内心爱经常观修自悲，保持自悲。离开自卑，咱所做的一切拢将会是无益，对自己对一切众生拢无究竟上的帮助。人甲人、甲世界、甲一切生命之间，拢有一种连带关系，就亲像是一家人共款。学佛一定要经常在思维空性，理解体会空性妙理，以突破种种的对立，让心变得柔软和自卑。愿咱拢会当以自爱化解一切。
永远保持着慈悲喜乐的心，好心永远长存满月同款明亮圆满。咱拢曾经有过恩爱的人，对于咱的父母、囡仔，拢会当以包容、慈爱来关心因、保护因。同款的，一切生命嘛拢全是咱的父母至亲，嘛拢全是咱所挚爱的人。咱嘛爱以安尼心情、安尼方式来慈爱一切众生。护持中华护身协会，邮政划拨，户名中华护身协会，划拨账号42138483，42138483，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5679，012001195679，护持护生放生超度婴生未生胎儿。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举办长青读书会，日期3月13日星期三，时间上午9点半到11点半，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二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佛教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中山书坊举办八关斋戒暨佛学讲座，日期3月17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八关斋戒护身暨蒙山施食法会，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主法。下午2点，佛学讲座《阿弥陀佛48大愿》，主讲湛江法师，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佛教中山书坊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佛教中山书坊。
从根本而言，没有所谓的迷惘，它的升起只是暂时的。听闻的人们啊，检视造成迷惘升起的原因的本质。无论你多么努力地擦洗黑炭，都无法把它洗成白炭。我们可以想象，无明是自信的一部分，如同黑色是煤炭的一部分。果真如此，无明和迷惘就无法被根除。事实上，无明和迷惘不具有任何真实的存在，他们无法改变我们本具的自信。佛性，佛性如黄金般纯然且不受改变。无明至多可以暂时遮蔽佛性，但佛性本质却不会改变。在某些因缘之下，无明暂时形成，一如天空的云朵暂时遮蔽了太阳的灿烂光辉。但是当我们飞向云朵，进入云朵之时，却无法触摸到云朵。在这之前，云朵不存在，最后也将消失在稀薄的空气中。至于太阳，则从未改变，完全没有受到云朵的影响。无明制造的障壁是偶然升起的，是短暂的，是无可知取的。它们无法改变或影响我们的本然自信，也不是本然自信的一部分。无明，一切迷惘之根源，诱惑众生进入轮回。然而，无论无明看似多么坚实，它也从来不具有一丝一毫的实相。既然无明从未升起，那么它也无法存在，更别说去指灭它的存在。一旦对于空性的了悟，去除了无明的障壁，成佛之自然本质将显现。一旦风吹散了云朵，从未停止照耀的太阳将显露出来。